花莲因为有你而幸福，谢谢。我的家，谢谢，谢谢我们嘉欣，我们的局处首长要来台上准备来看烟火。如果你开心的时候，欢迎大家来花莲；你失意的时候，欢迎大家来花莲充电。花莲是大家最幸福的家。我们谢谢今天我们透过电视机、网络，也谢谢大家跟我们一起分享，送走2018，我们迎向2019的第一个时光。2019，希望大家继续抱着最真诚的心爱花莲，来到花莲。同时呢，不要忘记了叫你的好朋友一起来花莲哦。是来抱一下，抱抱，来互相抱一下，耶！ Happy New Year！ Happy New Year！ 哇，真的好漂亮，300秒高空烟火秀，我们一起宣告，2018年所有的不如意，我们就留在2018。是，当然呢，我们要迎接2019所有的喜悦、快乐以及美好，也希望大家能够把正向的能量带来。心情一路向太平洋。是，我们要请我们的贵宾，我们待会儿就要就座喽，因为马上要进入我们的现场了，广告即将要回来喽。非常非常荣幸，毕书尽跟大家度过了2018的最后压轴。2019年，又要带给大家最美好的歌声。谢谢，好幸福的时刻，大家互相拥抱，互相祝福。谢谢，我们准备请我们的所有的贵宾要就座喽，马上要进行我们2019的开场。是，哇！是怎么看？现场的朋友是不是要来给2019来一个尖叫声？活力健康幸福花莲，花莲县长徐祯伟欢迎您。欢迎大家来到最热情、最可爱、最友善、最美好花莲，随时欢迎你。花莲永远敞开双臂，诚挚欢迎所有的好朋友莅临好山好水好幸福的花莲。300秒的璀璨烟火秀照亮我们天空。准备要回到2019太平洋观光节的现场，把你的热情。